那个，打扰了，老板，你这风铃是什么年代的呀？看纹样有魏晋之风，形态似晚唐，线条又有些宋初的风貌，这风铃到底是什么年代的呀？我觉得你这个人可真有趣，我头一次见到来到酒馆的人不喝酒，想买风铃？啊，是这样的。我呢是一名文物修复师，我平时喜欢注意这些东西，所以看着挺有趣的，我就进来了。既然都进来了，不如坐下喝一杯。也行，那就随便来一杯吧，正好我要去接的专家飞机晚点了，我还有时间跟你聊一下。你的风铃实在看不出年代。 我真的是很好奇，你也别那么在意，搞不好那就是某宝的山寨品。嘴巴这么毒，小心啊！小丑竟是你自己。这风铃是一位故人送的，据说来自一座古刹，其他就不清楚了。我对你这个风铃啊，真的有兴趣，你能不能？ 借我研究几天，是这样，你知道吗？老物件不会说谎，每一个老物件里边都住着一个灵魂。只要你用心的倾听，就一定能够听到他们在告诉你很多很多跌宕起伏的故事，简直引人入胜，令人着迷。 你借我的风铃，你拿什么来换啊？这样，我先给你讲一个我正在复原的故事，讲完之后，你再决定要不要把风铃借给我，好吗？这幅画是复制品，真品在研究院。 拿不出来，可惜画被烧掉了一部分。我正在研究它的过程中。来，你们看，里面的两个主人公，他们好似非常坚固的金兰之影。好繁华啊！你真不和我们住在一起啊？啊，不了，刚好有人在找阳山别院的看宅人，我既有了住宿，又能挣口饭钱，一举两得嘛。听说那个地方挺荒的，你真不害怕？ 韩非子，统统保佑我！等等，难道是我听错了？等等，我的娘啊！年轻人，我钥匙掉了，让你等等，你跑什么呀？你是杜西？嗯，在下正是学生杜西。 见过老人家，我年纪大了，腿脚不方便。年轻人，这阵子这里就交给你管了。看庄子本身不难，只不过你得听我一句劝：天黑了，别去后院，那儿不干净。啊。
多谢老人家提醒。不过呢，咱们读书人胸中正气万千，不惧妖魔邪祟。也没老人家说的那么吓人吧。正可谓鹿王本生敦煌壁，修凡五彩照人间，如此精美的壁画竟斑驳至此，实在可惜。学过几年丹青，试一下吧。青丝小揽风华，眼里流光飞霞。怎么感觉有人在看我？先回去休息，明日再来补吧。我昨天收拾了吗？白日看这壁画更觉动人，想来当年是何等瑰丽。在下决定了，住在这里的这段日子我一定帮你重新补色。这里缺的应该是丹红之色，先温书，然后买朱砂来调制。老人家不放心我，特地过来看我。该不会真如蒲留仙所写，这世上真有英宁林四娘这样的女仙家？若果真如此，掌柜的，请问您可知何处有朱砂卖？我问了很多地方，这不是你叔叔，都无人知道。他要朱砂喝的。你要这东西做什么？捉鬼啊！掌柜的，您别吓我，我用朱砂是为了取其丹红，修复壁画用的。哦，不知道，要不你到山上道观问问。多谢。朱砂我有。真的，我买。在下杜西，这厢有礼了。敢问您的朱砂如何卖？他的朱砂你肯定买不起，他可是捉妖师，朱砂是他的法器。哦，这样啊。别听他胡说，来，送你。那怎么行？我得给你钱。不是，没关系。你不行，我得真的给你钱。不是，我直接送你的。你等着。那我，不过呢，这朱砂我可不白送。我知道你住在阳山别院，帮我个忙如何？不愧是捉妖师，当真通晓万物。不知在下能帮你什么忙？那很简单的，我就住在这里。如果你看到别院起雾，立刻来通知我。虽然不知是何意，但是在下记住了。
多谢。今天就先到这吧。难道真是老人家来过？也对，这里除了我，也就他有钥匙。嗯，得去谢谢老人家。我就知道是您。年轻人，住得还习惯吗？住得很习惯。谢谢老伯，承蒙照顾，点心很好吃。我看这盘子应该很贵重吧，刚准备给您送过去呢。盘子？我要是用得起这么好的盘子，何至于给人看这破宅子呢？小伙子，你是不是碰到不干净的东西了？我杜鑫一心只读圣贤书，从未做过亏心事，我不怕你。我告诉你，这可是桃木，专门用来驱邪用的。我不管你是什么妖怪，都不要靠近我。我告诉你啊，我现在可要读书了。如果你再敢搅扰我的话，我就去告诉捉妖师，让他收了你。东边。无主，你说无主游侠之傻子呀？吃了我们的点心，喝了我们的茶，菜了我们的盘子，还说我们是妖怪。不乐有别，觉得和自己不同，便是妖是怪。其实我们又何曾不觉得这人类奇怪呢？赤烛落魄。哎，那你说，我们还需要替他打扫房间吗？扫啊，全靠这个读书人，咱们又变得鲜活起来。要懂得感恩。枝干修密，清音树。妖怪！妖怪啊！妖怪啊！壮士大人！壮士大人！有雾，有妖怪，就在那个屋子里。那些树，那些树自己会动，它自己会动，你明白吗？冷静点，冷静点。会动了。你先告诉我，那妖怪如何害你？他倒也没有害我，他反倒给我准备了点心和茶，还帮我打扫了房间。这么说来，倒还有一点女狐仙的作伴。他一定想要迷惑我，然后吸我精气。这么说来，你还挺期待啊？我哪有？你想要怎么处理这妖怪？我帮你。他若没有加害我之意，我也不该起诛杀之心。子不语，怪力乱神。若当真举头三尺有神灵，我想去见见。你说了一堆大道理，无非就是想看看好看不好看嘛。我哪有？这是显灵符，烛火烧尽，灰墨涂于眉心，灵物即现。哦，这傻子又想干嘛？呸！诸子百家，通通保佑。什么也没有啊！
你们不要管啊！我是用糯米的啊！我告诉你们，我是专门驱邪的啊！我还有，我虽然没有黑驴蹄子，但是我有臭袜子，很臭很毒的啊！你们不要管了。大人，我们真的要帮这个傻子收拾房间吗？你不知我们在这儿住了多久了，你大喇喇的住进来，我们没有赶你走，还好心帮你收拾房间，你不仅不领情，还叫我们是妖怪，你才是妖怪呢！知道什么是灵物吗，笨书生？快向我们大人道歉！叫他别动，我知道，他们都听你的，对吧？你怎么不说话啊？你都不给我们大人画嘴唇，他怎么跟你们人说话？嘴唇？哦，你就是壁画上的那位啊？我们主人说，我们先回去了，你安心读书。主人还说，有我们在，你不用怕，这里没有妖物敢来侵扰你。等等，之前你们送的点心跟茶，多谢。我们主人想问，你之前不是怕极了吗？怎么现在又不怕了？头一回见这种场面，难免有些紧张。不过，刚才我观察之后，发现你居然是我笔下描绘过的人物，也就没那么害怕了，反倒有一丝莫名的亲切感。倒是你们两个，我好像没什么印象。笨蛋，我们两个一直都在大人旁边啊！还说呢，你把朱砂滴在了我的翅膀上，你看。啊，你是那鸟啊？什么鸟？我叫巧月，它叫巧音。至于我们大人嘛，你不配知道它的名字。简直跟做梦一样。不会真的是做梦吧？现在可以开口了吧？也不行。巧音姑娘，你以后出现的时候，可不可以稍微有一点点动静啊？好让我有个心理准备。胆小鬼，笨书生，大人的嘴唇没有颜色，是不可能说话的。奇怪，这是怎么回事？若用血迹，能否奏效？有口不能言，莫不是有冤？我们大人说别费心了，因为
太长了，我没记住。言有浮于其意，而意有不尽于其言，言多必失，所以自古口唇浊色，因言所困，非寻常颜色可为。所以自古口唇浊色，因言所困，非寻常颜色可为。啊，一番言语，受益匪浅。倒更想先有能开口说话，我们好好畅聊一番。学生不才，在此叨扰其间，一定帮你找到单纯填色之法。碧于研磨，入化为雏，则珍珠。珍珠。珍珠，沉沙，赤金，砗磲成粉，则固色永恒。这个一定行。可是珍珠、赤金、砗磲这么贵的东西，把我卖了也不够啊，上哪儿搞这些钱来买这些材料啊？哎，什么赌注？你把你喝过的酒，要不醉，通通双倍拿钱还给我。哦呦，这么黑啊？你开黑店的？张氏大人，您缺跟班吗？啊？我的意思是，您还缺一个跟班吗？你说谁是跟班？你发生了什么事啊？不瞒您说，我需要钱，如果您愿意雇我的话，在我读书的间隙抄经画符洗衣服我都可以。你们今天是怎么了啊？想钱想疯了？谁不需要钱？我也需要钱。你需要多少钱啊？我也不知道。哦，您看，我需要买珍珠、赤金还有砗磲，我用来修复壁画的。大人，您雇我吧。哎，他这个样子，你看他像有钱的吗？我雇你。真的？真的。不过呢，酬劳晚一点给你，没问题吧？没问题啊，没问题就行。我有个任务给你，我需要你回到别院去帮我注意何时起雾，起雾了第一时间通知我，能不能做到？好，没问题。好，去。谢谢大人，谢谢，谢谢啊。哎，大人，起雾了，起雾了。哎，等，您听我说，我今天回去的时候，发现院子里果然有雾，然后我就过来找你，发现你不在，然后我就回去一直观察着，直到一个时辰前，雾散了。散了？这雾真的很奇怪，好像专门挑着大人您不在的时间来。起雾的时候有没有发生奇怪的事情？这是你的酬劳，你要的四样东西都在里面。多谢大人，那我回去继续盯着了。去。兄台有劳了。在下重云，重阳祖与独仙碑的重，唯见龙城起暮云的云。学生杜希，杜鹃花开春已蓝的杜，闻道龙标
过五溪的溪，重云，渡溪。咱们俩加一块儿，就是溪声属番禺，鹤目，几重云。杜兄好文采，可惜没有美酒，不然这良辰美景，定要把酒言欢。这有何难？重云兄，也没见你出门，你哪来这么些珍馐啊？自画中而来，对于世人而言，那只是幅壁画，但于我而言，山河社稷皆在此中，一切都是真实的存在。若我想要，可以将其拿出来。所以古人云，画中神女私下凡，回眸一笑百媚生，原来也是真的。看来杜兄不思功名，思钗裙。重云兄取笑了，在下一介穷酸书生，谁家钗裙敢托付啊？我最大的心愿，无非就是此番能够及第，为天下苍生做点事。胸中有丘壑，眼里存山河，杜兄此番必定高中。对了，重云兄，出于好奇，一直想问问你，你跟你身边的那两位姑娘，是鬼狐仙怪中的哪一种啊？不瞒杜兄，我乃名家所绘，感受日月精华，逐渐凝出人身。若要细细分数，我们应该属于灵物。灵物？我生于笔墨，是笔墨之灵。你有何可求？重云兄的心意，在下心领了。但是在下想自凭其力，利人利己。啊，对了，见杜兄为我补色，笔尖已秃，特意用画中柳枝做了这支柳枝笔，全当谢礼。多谢重云兄，此番在下一定用这支笔好好复考，不负所望。那这几日你便好好温书，我便不再出来叨扰，待你凯旋，我们畅饮酣谈。好。出门莫恨无人随，书中有马多如簇。娶妻莫恨无良媒，书中自有颜如玉。徐兄，你怎么来了？来，请进。不进去了，看着瘆人。还有三日便要大考，紧张，所以出来转转，顺道来看看你，准备的怎么样了？我准备好了，准备了笔墨纸砚，还有一颗随机应变的心。杜兄现在还开玩笑，一定是有十足的把握了吧？不像我，背两句忘了一行，好想有人替我代考啊。杜兄，不如让我爹给我捐一个官，如何？你不要动这些奇奇怪怪的念头，长在自己身上的才叫肉，本事也一样。好了好了，我要回去了。我也回去温书了。书中自有黄金屋，书中自有颜如玉。不，我只求书中千军万马，恕我胸臆。今天怎么这么热闹？
公子，我来此地投亲，却迷了路。天色渐晚，不知可不可以？可以啊，想住多久都可以。公子，你生得好生俊俏，加之心性这般纯善，奴家真是遇到良人了。姑娘这半夜三更在外行走，多有不妥，你来投诉就对了。公子，我可真是越来越喜欢你。这可是我家，你要借住，你不先问问主人家，你们住客，这适合吗？哪来的小家庭，滚开，别耽误好事。若是真疼呢？杜兄，杜兄，崇玉兄，我方才……你方才差点被狐狸精把魂儿给勾走了呢！啊，好险！这女狐仙果然厉害。方才片刻，我连孩子的名字都想好了。多谢崇玉兄，巧云姑娘。若不是二位，在下今日恐怕……小事，明日还要考试，杜兄早些歇息。哎，其实你们也可以在关键时刻再现身相救的，好羡慕。什么？没什么，那我去问书了。啊。你考得怎么样？我有一事不明，我与两位同窗一同去看榜，在路上其中一位就言之凿凿的说他定会夺魁，而我会落榜，可是结果却恰恰相反。他当时就发飙了，还说是我做了手脚，我觉得很是奇怪。是我动的手脚？什么？你抱歉，失态了。崇云兄并非投机之人，你这么做定有自己的原因吧。你可相信我啊？我生于笔墨，能操控笔墨，这便是我的能力。你用我送的柳枝笔书写，我便能感应其间变化，察觉到有人冒替，我便将你的名字又赶了回来。我虽不能替你代笔，替你写文章书胸臆，但我能让真相回归真相。谢谢你信我。学生何其有幸，能有崇云兄这样的朋友守护，这等事我是做梦都想不到。可见人情世故上，我虽然作为人，却远不如你。闭上光阴，不知岁月，这样的事见得多了。倒是你，心性纯良，他日任职他乡，莫让他人轻易算计。崇玉兄，我何其有幸，能与你相识相知。不知此番一别，我们何时还能在一起？三杯土然诺。五月倒为亲，下月就是重阳节，不如我们定个重阳之约如何？重阳之约，明年重阳我们重聚，你再来此，我们定不醉不归。抱柱之心，一诺千金。对了，怎么没有看到巧音巧月他们呀？他们俩平时叽叽喳喳的，吵死了，在这个时候反倒没有人影了。他们不愿意说离别，都躲起来了，看得出来非常喜欢你。我打听到了，我要去夫人的村子，叫巫山村，偏是偏了点，不过
也就几日的不成。淳于兄，我们每一年都重阳之约，好吗？嗯，不见不散，不见不散。等等，这是我用壁画中的青檀树皮和沙田稻草所做的宣纸，你用那柳枝笔在上写字，我便能收到。虽不能见，见字如面。大人，您为何不跟他说呀？明年重阳过后您便能飞升，明年之后你们就不能再相见了。淳于兄，雾山村偏僻，物产贫瘠，然民风淳朴，土地甘沃。淳于兄，此地山林茂密，野兽横行，村民中以猎户居多，狩猎为生，长此以往多有伤残。淳于兄，我上任后决定推行新政，减少狩猎，主推农耕，种植小麦，希望丰产也会相迎。淳于兄，见字如面，地里麦子疯长，将可酿酒。待重阳之约，我带一坛亲手种的麦子酿酒归来，我们一醉方休。顾大人，太好了，终于见到亲人了。方才有一个女人跑过去，你可曾见到？女人？这里除了大人跟我没别人。你这是要去哪儿？回孟良。我跟朋友有个重阳之约，眼看日子就快到了，我却在这个林子里面迷了路，几天几夜都走不出去。有时候也会路过马车，我看见马车我就拼命的喊，拼命喊，但是车上的人怎么都不搭理我。这山里风露深重，我都湿透了，好冷。仔细想想，你去过哪些地方，做过哪些事？淳于兄，大雨绵延数月，真希望龙神显灵，雨雨能停。若再持续，恐有灾祸隐患。杜大人，村里发大水了！走出堤坝，小心啊！去太平！我记得我跑进了雾里，怎么都看不清方向，到处都是水。难怪我浑身都湿了，就算烤着火也不觉得暖。大人，我突然意识到一个问题，只有你看得到我，我是不是已经死了？是的，小泥鳅。你已经死了，你用命保住了村子，但魂魄一心想复原，念头之深，深到忽略生死。
不是啊，因为我们约好了的。你看，这个是我自己种的麦子酿的酒。我一直都存着。因为我们约好了的。终于让我跟你说，抱柱之信，一诺千金。他说知道你已不能僭越，所以他来赴你。重云，早前与你说过，画中亦是真实世界，这下可信了。你的话，我从未怀疑过。何当再酒来，共醉重阳节。故事讲完了，只可惜。我到现在都想不出来，这画里面缺失的到底是什么？是小鸟吗？会不会是一坛酒？你看啊，画面上描绘的就像两个挚友相约小酌，人之常情吗？啊？哎，喂，你好，哎，您到了是吗？好，我现在去接你。请问专家您怎么称呼啊？我叫重云。重阳作雨独仙碑的重，飞剑龙城齐木云的云。你好，我叫杜西。咱们俩加在一块儿，就是西生数番雨，贺梦几重云。啊，哎，谢谢。这人真有意思，我还以为只有我会用诗来介绍自己的名字。你也挺有意思的，虽然我这风铃不能借你研究，但是我有样礼物可以送给你。今天是重阳节，送你的，正好你可以拿这个去会会一会儿要见的朋友。谢了老板，那我下次再来。慢走。能，礼尚往来，我的最爱，送你了，走了，慢走啊。